课。声母 d t n l。今天我们来学习声母 d t n l。首先来学习声母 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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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朋友们来练习。小马快跑 ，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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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大，大小，大，大小。弟，弟弟，弟，弟弟。读，读书，读，读书。下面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，小马歌。现在学习声母 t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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小朋友们来练习。模特模特 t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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他，他们，涕，鼻涕，涕，鼻涕。兔，兔子，兔，兔子。刚才的内容小朋友都学会了吗？现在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，小白兔。现在学习声母 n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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小朋友们一边读一边记。一个门洞 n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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你，你好。你，你好。那，那边。那，那边。女，女孩。女，女孩。我们现在来读一首儿歌，喝牛奶。现在学习声母 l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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小朋友一边读一边记。
一根木桩 ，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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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。下面我们来做字词发音练习。篱，篱笆，篱，篱笆。露，梅花鹿，鹿，梅花鹿。驴，毛驴，驴，毛驴。喇，喇叭，喇，喇叭。刚才的内容小朋友都学会了吗？下面让我们来读一首儿歌《小驴和小鹿》。